我们来关注俄乌局势。当地时间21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参加完在纽约举行的联大会议后，前往华盛顿，与美国总统拜登在白宫会晤。拜登宣布，美国将向乌克兰提供价值3.25亿美元的额外军事援助。但是，美国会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当天拒绝了泽连斯基在国会发表联席会议演说的请求，同时也没有承诺对乌克兰提供额外的资助。 当天稍晚时候，泽连斯基飞抵加拿大首都渥太华，展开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的首次访家之旅。泽连斯基21号访问白宫，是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第2次访问华盛顿，也是他与拜登的第6次会谈。 Today I'm in Washington to strengthen our position to defend Ukrainian children, our families, our homes, freedom and democracy. When it comes to weapons, we will discuss everything with a special emphasis on air defense. 拜登当天宣布了对乌克兰新的军事援助，除了提供额外的火炮弹药，美国还将着重加强乌克兰的防空能力，包括提供第2个霍克防空导弹系统电池，并在整个冬季的每个月稳定交付额外的导弹和其他系统。Today, I approve the next tranche of U.S. security assistance to Ukraine, including more artillery, more ammunition, more anti-tank weapons, and next week. The first U.S. Abrams tanks will be delivered to Ukraine. 不过，法新社的媒体发现，拜登宣布的新一轮军援中不包括乌克兰寻求的陆军战术导弹系统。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在会谈前已经证实了这一消息。不过，美方也并未排除未来向乌克兰提供这种导弹的可能。 美国动力网站报道指，乌克兰政府几个月来一直在积极寻求陆军战术导弹系统。该武器的射程比大多数乌克兰现有的地面攻击武器要远得多，而且命中率更高。 报道称，虽然拜登已经接近批准该系统提供给乌克兰，但他还没有这样做。这在很大程度上是因为担心手头没有足够库存，而美军或许需要用它们来对抗其他潜在对手。拜登政府还担心，向乌克兰提供该系统可能会促使俄罗斯总统普京让俄乌冲突出现新的重大升级，特别是如果这些武器被用来对付无可争议的俄罗斯领土内的目标。 此前，俄罗斯方面曾警告，如果美国决定向乌克兰提供这种远程导弹，将被认作越过红线，成为直接冲突方。其实，美国截止到目前，对于乌克兰的援助还是维持到乌克兰战场所需的这些武器，并没有提供这些可以直接攻击到俄罗斯境内的远程的导弹。那美国采取的这样的一种方式，也是为了避免刺痛俄罗斯在国家安全方面的这样的一个敏感的神经。当天，泽连斯基还前往五角大楼会晤美国防部长奥斯汀，这也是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他首次到访五角大楼。而在国会山与两党领袖举行闭门会晤时，泽连斯基表示，乌克兰正在赢得胜利，希望得到美国国会更多的支持。 但众议院议长麦卡锡拒绝了泽连斯基向国会2院发表联席会议演说的请求，理由是时间不够，同时也没有承诺对乌克兰进一步的支持。What did you tell President Volodymyr Zelensky? Did he ask you directly for more aid? Look, he asked. We talked about a lot of different things. I thought it was a very good. I thought it was a direct. I thought it was productive. I raised issues with him. We're very concerned about accountability. 而就在会面的2天前，也就是19号，麦卡锡曾对媒体表示，他将向泽连斯基提问：“我们花了这么多钱，问责在哪里？打算如何取胜？”我认为这是美国公众想知道的。 这一次访美，泽连斯基的这样的所受的待遇，以及他在国际上的这样的一个舆论的影响力，远远没有上一次那么强。其实上一次泽连斯基在国会上的演讲，不仅仅是在乌克兰境内，以及在美国境内，甚至在全球上所达到这种舆论宣传的效果是非常好的。这一次明显能感觉到美国2党在对于乌克兰军援上的分歧是越来越大了。 据悉，美国会目前正在讨论2024财年向乌克兰提供240亿美元的援助。纽约时报指出，这次会面与上次不同，这一次泽连斯基没有在国会2院联席会议上讲话，并且面对众议院部分及右翼共和党人的抵制，他们在努力阻止拜登提出的追加240亿美元援助的要求。反对进一步援助的人坚称，这场战争并非美国国家利益关键所在，这笔钱还是用在本国的边境安全或其他要务上更合适。
《华尔街日报》称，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美国已经累计向乌克兰提供超过1100亿美元的援助，其中包括价值400多亿美元的武器装备。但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8月的一项民调显示，55%的美国民众认为，美国国会不应该再授权对乌克兰提供额外的资助。值得注意的是，曾获得普利策奖并曝光北溪管道是被美国炸毁的资深记者西摩·赫什21号发表文章，他引述美国高级情报官员的话报道指，战争已经结束，俄罗斯赢了，乌克兰没有再反攻。但白宫及美国媒体继续说谎，因为美国及乌克兰不想承认失败，只有一直拖下去。赫什表示，美国情报界不少人都持有这种观点。美中央情报局一直对基辅当局指部队一直推进的讲法感到怀疑，而事实是，如果基辅当局再强迫军队进攻，将会引发兵变，士兵不想再为美国主导的战争卖命。其实从这样的一个信息源的透露，美国政府包括美国官员是想敲打乌克兰政府，包括泽连斯基需要改善战局的这样的一个状况。因为整个战局如果美国继续的对乌克兰进行军援，乌克兰在战场上这个战力不妥的话，那美国将承担巨大的对乌军援的风险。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昨天进了白宫，今天又开始访问加拿大。那么您对于泽连斯基这趟华盛顿行程有何观察？周五又是乌克兰总统格外忙碌的一天，他要在渥太华国会发表演讲，与加拿大总理特鲁多举行会谈，还要前往多伦多去露脸参观。但是呢，耐人寻味的是，美国 CNBC 财经电视台的最新报道说，泽连斯基首次访问加拿大，他呢忙归忙，但是其实比昨天的华盛顿之旅要容易得多。CNBC 甚至称之为 Challenges on U.S. Trip。泽连斯基在俄乌冲突爆发1年多之后再访美国，遭遇到重重挑战。应该说，泽连斯基昨天进白宫，他并不是毫无收获。拜登宣布，今年元月拍板的援乌31辆 M1A1这个主战坦克将会在下周运抵乌克兰。那么这些个武备可以用来装备乌军一个重装坦克营。此外呢，美国总统也宣布了包括炮弹、反坦克武器、霍克防空导弹在内的价值3亿多美元的最新的对乌军援计划。但是这些和泽连斯基他的求援目标可以说相去甚远。那么和拜登此前向媒体反复鼓吹的所谓240亿美元的一揽子军援协议，那更是相差10万8千里。更加要命的是，《华盛顿邮报》国际时事的专栏作家，他叫乔什·罗金，昨天在他的最新见报专栏文章中，用了这样一个扎心的标题：美国对乌克兰的援助命悬一线。当然了，昨天泽连斯基他在华盛顿讨援助，可以说是忙到飞起，估计没有时间看报。那么 CNN 的一篇最新评论就说，钱现在是当下国会山的一个话题中心。那么这家美国电视台已经在算账了，至今美国对乌克兰的援助金额已经达到1130亿美元。那这些钱到底花到哪里去了？昨天在国会山盘问泽连斯基的共和党众院领袖麦卡锡，此前呢还曾经向媒体抛出所谓下马威式的提问：美国对乌克兰的援助有没有问责和追踪？乌克兰方面到底有没有所谓的制胜计划？麦卡锡已经带着众院共和党议员，他们呢否决了国防预算案。按照《华盛顿邮报》网站最新头版标题的一个说法，美国将会在8天之内迎来代价高昂的灾难性的政府关门。那此时此刻，泽连斯基他再上国会山，再进白宫，再想讨巨额援助，当然是难如登天。针对泽连斯基此次联大行程，有美媒发现乌克兰方面发布了泽连斯基联大台上演讲，泽连斯基同时又在台下当听众的奇葩视频。您对此如何看？我昨天在节目中也曾经评论，泽连斯基再度访问美国，包括首次出席联大会议和他首次访美以及在线出席联大会议的舆论反应，可谓是天上地下，反差强烈。那么归根结底，这是所谓战争疲劳症的总爆发，而且呢，它的症状越来越严重，越来越明显。所以在我看来，联大台上演讲的同时分身台下当观众的这种奇葩视频，它被抓包、被疯传，正是这样一种战争疲劳症的症候之一种。事实上呢，此前已经有不少出席联大会议的全球南方国家的代表，他们在公开吐槽联大平台对俄乌冲突不成比例的
过度关注已经挤占了对其他全球性重要与紧迫议程的关注与投入。那么泽连斯基他首次线下到会联大，台上演讲，台下听众稀稀拉拉，不得不剪切视频，甚至误拉泽连斯基本人来当听众，也正是这样一种情绪民意的最真实、最直观的表达。如果乌克兰继续对此选择性无视，那一次的尴尬场景，未来只怕会愈演愈烈。《华盛顿邮报》昨天刊发的一篇评论尤其值得关注。该文标题声称说：“事已至此，时已至此，华盛顿居然还不打算告知泽连斯基要妥协。”面对整个世界越发严重的战争疲劳症，乌克兰必须清醒面对这样一个严酷事实。中国国家副主席韩正周四在联大致辞时强调，停火止战、启动和谈是解决乌克兰危机的唯一出路。中方支持一切有利于和平解决乌克兰危机的努力。在我看来，停火止战、启动和谈也是治愈这个世界战争疲劳症的唯一的可行药方。